深夜道路上，男骑士突然摔车，倒地动也不动，看似摔得不重，但男子却当场送命。他们家人觉得他怪怪，好像咳了好几天，觉得这样子不对，才赶快报，就是赶快来医院看。男子骑的挡车被警方扶起，移到路旁，就连拖鞋都还留在现场。60岁的王姓死者生前发烧又咳嗽不止，妻女决定一起骑车陪他就医，不料到了医院，却发现男子没跟上，沿着原路寻找踪影，这才发现他自摔倒地，当场身亡。警方研判死因并非车祸撞击，院方紧急对尸体裁剪，快筛初步呈现阴性，但 PCR 结果尚未出炉。医师分析，不排除是隐形缺氧。很多新冠肺炎的患者呢，已经发生缺氧，他自己都还不知道，所以会因为这样突然间恶化，然后发生意外或者发生死亡。由于案发后曾有救护人员对他进行 CPR 急救，现在王姓男子的死不排除和新冠肺炎有关，恐怕得等 PCR 检测结果出炉，大家才能放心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